来，张立强。民进党外交国防立委开心大合照，但其中万绿从中一点蓝，国民党立委陈永康也一起开心比手势，因为8号立法院审查陆海空军惩罚法，陈永康支持行政院的修法版本。支持院版通过的，请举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嘛哈，7，陈永康委员。冠点6了哈，没有算错哈。国民党立委徐巧芯提案要把国军悔过通通删除，曾当过国防部副部长的蓝委陈永康不挺，转而支持行政院所提出的修法版本。绿委大赞，这才是立委跨党派的合作与理性。想要求表现，大家都理解，但是应该审慎思考。如果你提出来的法案，连同党内资深的国防委员、懂国防的这个军系的委员都不支持你的话，那显然你的法案大有问题了。支持的是国军能够落实它的惩罚法，但是呢，要维持军纪有效执行。我们有很多附加条款要讨论，而不是说反对某个人。对的事要有人做，正确的事有人要做，而不是用政党来倾向说支持跟反对。陈永康缓颊，并非反对徐巧芯，而是要挺正确的事。但自家人不挺的不止他，还有国民党新北市议员吕家凯，因为徐巧芯泄露外交部密件，让外交部怒提告，北检也将徐巧芯列他自案被告。我觉得身为这件事情，很多政治人物啊，我们能变就变嘛，能战就战，但是有时候不能变了，就有时候会凹嘛，凹不了就放飞自己嘛。这一题是连凹都不等一下，徐巧芯争议缠身，就怕一个不小心火往身上烧，也难怪国民党自家人开始出现杂音。台南新闻黄英杰、任博台北采访报道。